也无法将我的热情冷却，你出现在我时的眉眼。楠楠，蔡和峰是一个主播吗？谢谢派热海尔，派热海尔。谢谢超影，快乐。小飞慈柔，谢谢 YV， 谢谢陈浩木。是故事的结尾，你是我唯一想要的了解。谢谢卡卡，谢谢地瓜 PUI， 谢谢。啊，这个念不来，这好像是个日文名字。谢谢 ZHX， 谢谢阿桑。谢谢蓝天，谢谢张张雅。你不开心啊？没有，没有不开心。连这，谢谢风中凌乱，谢谢你。今天不抽歌吗？抽，抽，放进去，抽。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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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王小瑞，谢谢欧阳，谢谢 Maggie。我要练点新的歌，这样子，那个小纸条永远都是这几张。练练什么新的歌？哎，我突然想到一首，这首歌我没唱过，练一下，直播练新歌。断了的线，再怎么练，我的感觉你听不见，你的转变像断掉的线。之间少了什么不说，哎呦，我笑后表情终于有点难过，问你确定了再走，是回的想笑声半悬半闪耀，随风在悠悠摇摇，来到你的面前绕，泪水往下的掉，我会记住我的好，夜晚留给
叫嚣、哦、你的美已经给了谁，有罪我要不回、yeah, 我了解我开书的夜的线断了的线，再弹一遍我的世界，你不在里面，我的指尖已经弹出茧，还是无法留在我的身边，断了的线再怎么连，我的感觉你听不见，你的转变像断掉的线。好难啊这首歌。蔡鹤峰，为什么要安利我跟他打 PK 啊？谢谢 Panda 合唱，应该有延迟吧，不能合唱。谢谢 QIO 的兔兔，谢谢猫不猫。喜欢的朋友点一下关注跟赞，加一下粉丝灯牌。嗯，怎么隐藏我的悲伤，失去你的地方，你的发香散得匆忙，我已经跟不上，闭上眼睛还能看见你离去的痕迹，在月光下一直找寻那想念的声音。如果说分手是痛苦的起点，那在终点之前我愿意再爱一遍，想要对你说的不敢说的爱，会不会有人可以明白，我会发着呆然后忘记你，接着紧紧闭上眼，想着那一天会有人代替，让我不再想念你。然后微微笑，接着紧紧闭上眼，又想了一遍你温柔的脸。不是卡痰，是被自己吓到了。今天不会笑的，放心吧。
天不会笑场，哪有每次都笑场的。但是呢，这首歌呢是唱不下去了，好吧，嗯。谢谢信任。披萨干嘛？什么意思？我会发着呆。谢谢。上海已经，我觉得上海已经要进入夏天了。我带短袖了呀，我带了，我带了，大家不用担心，我带了。喜欢的朋友点下关注。我带了，怎么听起来那么奇怪？唱锅顶，来，我们唱锅顶，我们把昨天，不是昨天，我们把认真唱了啊，不开玩笑了。前天这首歌发挥失常，安琪拉宝宝，谢谢不甜。沉迷于你眼睛，银河有迹可循，穿过时间的缝隙，它依然真实地吸引我轨迹。这瞬间的光景，最亲密的距离，沿着你皮肤纹理，透过曲折手臂，做个梦给你，做个梦给你。等到你看银色满际，等到分不清季节更替，才敢说
着你，还要多远才能进入你的心，还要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咫尺间竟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也等着和你相遇，环游的心怎么可以拥有你？这顺眼的光影，最亲密的距离，沿着你皮肤纹理走过去，这手臂做个梦给你，做个梦给你，等到看你银色满际，等到分不清季节更替，才敢说着你，还要多远才能进入你的心，还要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咫尺远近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也等着和你相遇，环游的星星怎么可以拥有你？最后一遍一起唱吧。还要多远才能进入你的心，还要多久才能和你接近，咫尺远近却无法靠近的那个人要怎么探寻，要多么幸运才能让你发觉你并不孤寂，当我还可以再跟你飞行，环游世界至少可以陪着你。谢谢。谢谢大家。缓缓缓缓，我也缓缓。其实想问你们，你们希望我这样唱还是就是声卡呀麦克风啊那些都用那些唱？谢谢小心，谢谢安琪拉宝宝。因为我也想过那样，就是我觉得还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喜欢这样唱，因为平时工作啊唱出去唱歌，在台上唱歌的时候都是用一些专业的设备嘛，可能习惯那样唱歌。我觉得直播其实是跟平常工作是两种状态，直播的时候更加的跟大家更互动感更强更亲近，我觉得这样唱就大家我觉得看的也比较轻松吧。谢谢 PUI。
但这样唱也有缺点，就是有时候伴奏人声的比例会调不好。写空白格，周青春，谢谢你们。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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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连我了？什么时候连我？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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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谢谢晴天。谢谢安琪拉宝宝，你安琪拉玩的好吗？你的大放的准吗？谢谢 YY。谢谢相当。谢谢依依呀。哎 ，Hello Hello Hello， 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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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第一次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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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怎么笑那么开心啊？啊，就因为刚才直播间的那个观众们都说想让我连你，明白明白，谢谢谢谢谢谢曹阳那边的粉丝，谢谢大家。哇，哎，我们可以一起唱歌吗？应该会有演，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我们可以一人放伴奏，一人唱一段，这样也可以。哦，那对呀，嗯，要不我们就先试一下，好不好？哦，你在哪里？你在哪？我在家里，我在广州。哦，广州疫情还好吧？现在还好还好，广州大家都蛮速度的，然后一说要验核酸，大家就跑着步就去验核酸了。因为我们也知道他们工作人员很辛苦，对。那我们合唱个周杰伦的歌怎么样？好呀，好呀。那是不是一个人放伴奏就好了？要你也要放，就是我们各自放各自的段落。哦、就比如说你放了一段、哦，然后间奏的时候你就把那个伴奏拉下来，然后我就放我的音乐这样。哦。然后我唱完我就把我的音乐静音掉。不唱是吧？对对对对对。哦、然后我间奏会接上你的音乐。嗯、好的，好的。那我们唱哪个？唱哪个？风可以吗？风啊，好的呀。那你先来。我们没听过你听，没听过你在直播间唱过。但是我唱歌，我就普通话唱歌，就是清唱的。没有。你还有哦？对，你用 iPad 放一下那个伴奏也可以的。对，就是清唱的。嗯。他人很好是吧？看出来了，看出来了，能听到哈。等一等，那就来咯。乌云在我们心里刻下一块阴影，我聆听沉寂已久的心情，清晰透明，就像美丽的风景。总在回忆里才看得清，对，还是我被伤透的心能不能够继续爱我，我用力牵起没温度的双手，过往温柔已经被时间上错，只剩挥散不去的难过，缓缓飘落的风也像思念，我点燃烛火温暖岁末的秋天，极光掠过天边，北风掠过想你的容颜，我把爱烧成了落叶，却换不回熟悉的那张脸，缓缓飘落的风也像思念，
为何挽回要赶在冬天来之前？爱你穿越时间，晾干来自秋末的眼泪，热湿透了地面。我要的只是你在我身边。哇哦，好厉害哦！哇，好高！然后我觉得我唱不上去，我就打掉，对不对？那我用干声唱吧，我不开混响。被伤透的心，能不能够继续爱我？我用力牵起没温度的双手，过往温柔已经被时间上错，只剩挥散不去的难过。在山腰间飘逸的红雨，随着北风凋零，我轻轻压抑风铃，想唤醒彼此的爱情，却万一布满了你，生怕窗外枫叶已结成冰。缓缓飘落的枫叶像思念，我点燃烛火温暖岁末的秋天，极光掠过天边，北风掠过想你的容颜，我把爱烧成了落叶，却挽不回潮汐的那张脸。缓缓飘落的枫叶像思念，为何挽回要赶在冬天来之前？爱你穿越时间，晾干来自秋末的眼泪，让爱渗透了地面。我要的只是你在我身边。谢谢谢谢谢谢。唱比较难调的。我今天唱不太上去，用假声唱了。没有，我看到你有点紧张，怎么回事？没有，咱们两个大男人就。那这次我先唱一段，然后你接后面怎么样？我们换一首歌。哦，好啊。你挑一首吧。但你挑一首，先无所谓的是吧？就是那个时间过了，就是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我们同时，或者我们就是同时放伴奏，然后我唱的时候，你就先静音，然后我唱到间奏的时候，你就把音量拉起来，这样我们就能基本上呢就能接得上。好的，好的。还有什么歌？还有什么歌？你唱你拿手的呗。啊，我拿手的。或者你有感觉的。想一想哦，大家也帮我想一想有什么歌。我们换一首别人的歌吧。OK。战歌。战歌，你的战歌是哪一首？你会唱那个余佳运的那个最好的都给你吗？我不会，不会。哦哦，好，没关系。不会。J Shaw 呢？你会唱吗？啊，他的歌我听，但是，唱应该不行。那周兴哲的呢？哦，那个《永不失联》。OK 啊，那就《永不失联》。可以可以，《永不失联》。OK， 我看能不能找到伴奏。好，你准备好了就说一声。那、我这边好了，然后跟你一起。好，那你数五秒钟吧，然后放。
没事，我们间奏的时候我拉进来就好了。哦，这次是我先唱，对对对对，我先唱，对，好，那就三、二、一。在哪里发呆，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像旁人不允许我们的乖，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嗨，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却无法习惯被依赖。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相信爱的征途就是星辰大海，美好剧情不会更改，是命运最好的安排。你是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何苦残忍逼我把手紧紧放开，尽快回来，想听你说说你还在。谢谢大家。听得到伴奏吗？走过陪你看流星的天台，我失去你漫长的等待，好担心没人懂你的无奈，离开我谁还把你当小孩，我猜你一定也会想念我，也怕我失落在茫茫人海。哦、oh, oh, ，没关系，只要你肯回头望，会发现我一直都在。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你的每条讯息都是心跳节拍，每秒都想拥你入怀。全世界你最可爱，你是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爱，就算你的呼吸远在千山之外，请你相信我给的爱值得你爱。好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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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细节哦。你现在是在家里播吗？我在那个酒店。哦，对，但是去上海那边都隔离起来了。你在上海？对，明白明白，好吧，好，那你好好照顾自己，我们下次有空就一起唱歌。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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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谢谢朝阳那边的粉丝，谢谢。好，那我先撤了。下次我跟你连，我直接把声卡拔了。我今天没电，我连再充的电。好的，好的，好的。嗯嗯，好，拜拜。那我先撤了。嗯，拜拜，拜拜。拜。怎么回事？怎么有点紧张呢？
可恶，社恐的样子被大家看到了。放两首歌缓解一下。啊，我刚有社恐吗？我刚看起来很社恐吗？有吗？鲁怀德也在播啊，嗯，鲁怀德，我们歇一歇，休息休息。耳朵都红了，灯光问题吧。嗨，你好啊，好久不见了。我刚了，我刚连完打完 PK， 他们说我脸红了。啊？什么意思？他们说我社恐。你跟谁 PK 的？啊？你跟朋友 PK 的吗？我跟蔡鹤峰刚刚。我们一人唱的，那个一人唱半首歌，唱两首歌。这么就是这么无聊。peace 的一个 PK。哦，就是很 peace。对呀。那这边你连到我的话，可能就是咱们可能会进行一些歌曲接龙。哦，行啊。可以，咱们就是第一首歌第一句唱完，一人一句唱完，接第一句的最后一个字。哦，懂了懂了，那我跟你说。那就是非常的有趣了。哎，这为什么说话会有回声呢？你有混响？等一下，我把这个混响关掉，真的很吓人，很像观音菩萨。又开始社恐了，是？不会的，不会的，曹老师跟我不会社恐的。好了，来吧。接下来时间进行了一年，接下来时间进行了三年一度的这个纯娜丽莎和曹阳老师的世纪联动。你问接下来就是戴毛毛，你干嘛？嗯、什么？我快热死了。什么？你说？你戴个那么？因为我秃了，因为我秃了，因为我他妈没。因为，因为我没洗头、哦，因为本人没洗头。好嘞。对，不重要。所以，他脸红了，大家快看他脸红了。操，你我也有今天。我也说别人脸红的时候。接下来的时间呢，一个就进行三年一度的世纪梦幻联动。接下来是我们的歌曲接龙的时间。那么我们石头剪刀布，赢的人先唱，赢的人先出底。石头剪刀布，剪刀布。剪刀布您先来吧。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花，花，哗啦啦啦，这样是可以。哗啦啦啦啦，天在下雨。哦，可以可以可以，就雨嘛。对。雨，哎呦，哎，调没唱对，行不行？雨一直下，气氛不算容。
融你唱完呀。气氛融洽，蛮融洽。恰，恰。很简单，这个很简单。我感觉能都进入一个共。恰似你的温柔，柔。柔，弹幕快救我！柔，我呀还在作弊的。柔，柔，柔情似水，柔情似柔柔的晚风，轻轻吹过 ，Rolling in the deep。哇，这都可以，这也可以，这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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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唱，你倒是唱呀。啊、oh, rolling in the deep. 哈哈哈哈哈！接？哎，那就，那这怎么接 ？Deep, deep， 那我就接 D。啊，行。D， D， D， 哩哩哩，别哭。滴哩哩，滴哩哩哩哩哩哩哩，滴哩哩哩哩哩，离离开你是傻是对是错，是这歌词吧？离什么什么离什么？离开你啊，是这样，是这个歌词吧？错，对的，好，我就算是错，是对是错，错，好的，错，嗯，错，错错错，是我的错，有这首歌啊？有啊，那还是错啊？那，嗯。完了呀，我觉得难住了，难住了，难住了。错，等一下，我自己有首歌叫错了呀，错，可以，可以，错，可以，错了，里面没有错。一轮有一次的这个，一轮可以有一次的作弊机会。他连自己的歌都记不得，我真的服了。不行，我不行，想不起来了。想不起来，那就惩罚了，那就惩罚了，卡住了。要有惩罚的。对，当然，要不然有这个比赛有什么意义呢？什么惩罚？军训吧，军训。哦，军训是什么？起立，请你起立。放心吧，我也怕直播间被封，所以不会提出什么过分的要求。然后呢？好，起立了，好，给我们看一眼，给我们看一眼你的拖鞋。我没穿拖鞋。那你就用脚打电话。什么？用脚打电话？那我或者用鞋打电话，打电话，打个电话吧。嗯。打给谁？等一下啊。嗯。喂，啊，快快快截图，快截图，快！那个就是，你别问我是谁，别管。那个反正我玩游戏输了啊，那个雪雪让我打个电话给你，啊，没什么事。那个啊，早点睡吧。真的很像有那个大病，我的天。啊，蛮好的，蛮好的，蛮好的。好，嗯，好，再见啊。嗯，蛮好的，特别好，特别好。
好大的鞋，43码还好吧？还可以，还可以，这个身高43码可以了。那个，还那个就是说，这现在现在已经了却了你们的愿望。曹阳老师可能现在就是说曲库有一些匮乏，然后我们现在再来一轮。这一轮结束之后，咱们就是各自回到各自的直播间。好。好，那现在就是，上一轮你输了，还是你先出题。冷咖啡离开了杯垫，好像颠颠。哎，我谢谢你，我 thank you， 我真的会谢。颠。颠颠，他们说一起哦，有有有，怎么有点热？怎么一起唱啊？这个怎么是一起唱？对，有踮起脚尖，提起裙边，让我的手紧紧搭在你的肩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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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你不有这个吧？那个。可以从不行，要第一个字尖尖尖尖淡淡爱爱，太容易，像简单的还是爱爱，那只能没办法爱吧，爱爱爱，我天哪，这个你绝对接不上来，爱哦，爱嗨爱嗨爱嗨哟哟有一个姑娘，她有一点，她有，哎，有一个姑娘，她有一点任性，她还有一些嚣张。张，好的。哎，还哎，到底是张还是哎？张，张，哎，张，张。张开，不对，张开你的，张开你。长大以后，我只能奔跑跑。抛抛，跑跑跑马溜溜的山上，上没了啊！上上伤不起，真的伤不起。我感觉有点没完没了了，这个玩的有点没完没了了。啊、没完。唱一首歌吧，我看看我点首歌能不能合唱，我们两个。你先看吧，然后我想想。很不服输。哎，不服输。唱一个谁的呢？唱一个。七月的雨。嗯。唱一个。唱身后啊，妈耶！没办法一块唱，因为伴奏会不同步。这个是抖音里的伴奏。那么试试看呢？可以试一下。嗯。看一下啊，身后。哎，你直播也是唱歌。嗯，对呀，要不然干嘛呢？要不然搞笑吗？对，就是在搞笑。身后，等一下，身后，我看看能不能找到我们两个的伴奏。肯定有。毛啊！没有，抖音里没有，抖音里没有。哦。哎，我们当时合唱的时候有转调吗？有吧，最后一段吧。
那我们两个唱的是一个调吗？不是吧？当然是一个调了，我们俩肯定在一个调里啊。哦，我们唱的是一个调。嗯。哦，那试一下嘛，那这个原版的应该可以用吧？原版的就是你可以唱嘛，我看着和吧。好。但不保证我们俩的声音是同步的。嗯，可以可以，你们要。大家就是给大家说一个小秘密，我在遇见曹老师之前，我其实是对周杰伦老师就是没有那么了解的，但是是我是听了曹老师唱，我是先听曹阳老师唱《长河》之后，我才开始去听周杰伦老师。小的时候不懂事儿，后知后觉，真的，长大之后才发现周杰伦真的太有才华。哦，不是，就是那个，我把这个话说一下。啊，现在是这样一个情况，就是我在北京隔离，然后曹阳老师在上海隔离，然后我们是在湖南卫视的《谁是宝藏歌手》这个节目，然后我们是搭档。合作了两首非常动听的歌曲，非常动听的歌曲。然后我也是见证了这个曹老师从一个非常斯文斯斯文文唱情歌的一个大男孩，变成了一个在台上可以唱跳的这么一个小野兽，真的是一个非常令人感动的一个过程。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多多支持我们的百变歌手曹阳老师。然后他自己的歌也非常的好听，大家可以多多给他一些关注。戴上帽子是什么意思？什么你戴上帽子大家就看不见你了，我不懂是什么意思。对，他你在模仿周杰伦吗？对，然后就是他就是这个我也瘦，谢谢你带他跳舞。哦，没关系，不用谢，这都是我应该做的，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因为我这个人呢，当时我们有一个小插曲，一开始曹老师是很担心唱跳他不行，然后会搞垮这个舞台，但事实证明还是非常的有效果。还是非常不错，很怀念的，很怀念的，很快乐，真的很快乐。我是来自台湾的粉丝。哦，好的，谢谢你，谢谢你。祝祖国早日统一。我们怀念的视频我前两天还翻到呢。是吧？啊，真的很丑陋。我那个时候有200斤，哦，190斤。我那是真的胖，那啥呀？我最后，不过最后台上还可以，台上还是不错的，非常的帅气。哎，对，实不相瞒，曹老师，初次练舞的时候真的很像一个蛆。都是很值得回忆的，就是非常的美好。嗯，希望以后还有机会和老一定会曹老师再次合作，一定会的。以后只准唱跳啊，那个慢歌对，以后只管唱跳。好的，那么我们就是曹老师的粉丝可以去曹老师直播间安安静静的听他唱歌了，我这边也就去撤了。然后希望上海早日解封啊。好嘞，注意防护。Yes, yes, 再见。后会有期。后会有期呀，拜拜。喂，怎么关？就是那个刚才的那些画面大家可以忘了吗？
你住的巷子里，我租了一间公寓，为了相遇你不期而遇。高中三年，我为什么不好好读书，没考上跟你一样的大学。我找了份工作，离你宿舍很近，但我开始学会做蛋饼，才发现你不吃早餐。哦，你又擦肩而过，你耳机听什么，能不能告诉我。躺在你学校的操场看星空，教室里的灯还亮着，你没走。记得我写给你的情书，都什么年代了，到现在我还在写着。总有一天，总有一年，会发现有人默默地陪在你的身边。我不该在你的世界，当你收到情书，也代表我已经走远。谢谢，谢谢大家的礼物。唱歌的时候没来得及念 ID， 不好意思，谢谢。谢谢 Maggie， 谢谢。这个字念摇还是摇？学校旁的广场，我在这儿等钟声响，等你下课一起走好吗？弹着琴唱你爱的歌，暗恋一点都不痛苦，痛苦的是你根本没看我。我唱这么走心，却走不进你心，在人来人往找寻着你，守护着你，不求结局。哦，你又擦肩而过，我唱告白气球，终于你回了头。躺在你学校的操场看星空，教室里的灯还亮着，你没走。记得我写给你的情书，都什么年代了，到现在我还在写着。总有一天，总有一年，会发现有人默默地陪在你的身边。也许我不该在你的世界，当你收到情书，也代表我已经走远。谢谢。谢谢大家的礼物。今天是我直播到现在连麦次数最多的一天。
我是疯狂迷啊 Baby without you I can't do this All night downtown baby 아너의눈은밤하늘의별이야매일마다꾸고싶은꿈이야 Baby without you I can't do this anymore 여기파란어제번호네집앞이니까나와 Let's roll 시간아까우니잡아나의두손 I don't wanna let go活生生把一个社牛的人就腼腆了。怎么？不信吗？我社牛。好的好的谢谢知道了知道了开回放我不开回放你们也不是录屏了吗那你们都有去测那个吗就是那个四个英文字母的那个测试就测性格的那个叫什么名字我那天做题做了一半然后我觉得题太多了MBTI 我那天做了大概20几题然后我发现第一个是题太多了第二个是我觉得我有做了20几题有一半题目是我的答案很后悔然后我就把那个页面关掉了我回头再去好好的测一下但是我有一些有个别的题目我两个都不想选怎么办就是他两个选项我都觉得不是很像我对吧那这个怎么来体现他的一个到底准还是不准歌好多呀我们抽吧我也不知道选哪个选择犹豫症选择困难症来了看到这么多歌名我现在一片混乱我不能再看弹幕了
大家都在等我，然后我看到有的人已经点歌点到后缀是点点点，好好好好好好，你说你还不了，我看到了，我看到了，我从来没唱过，觉得不太好意思了。哎，这上面好像没有哎，经典没，这上面没有。真的，我不骗你，这个软件上就是没有这首歌。还有，那个你要你要打，那个你。关注，点一下赞。让我远远看到你给他的吻别拥抱，到底要认识多久才办得到？你要我别想太多，它不重要，笑的画面我忘不了，泪水一直掉。对你的好，你说还不了，其实付出没要你回报，只要能待在你。
他都无关紧要，只是心碎的泪却还在掉。你说你还不了，这首歌叫做你说你还不了，谢谢大家。这首歌不是我写的，谢谢大家喜欢这首歌，可以去看一下 MV，里面有一只很可爱的狗狗。今年有演出计划吗？要先等那个上海的情况有所缓解吧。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想要听歌前，歌前。歌前现在唱真的是太吵了，那楼上走路的声音我都能听到，太高了，我用假音假声唱吧。我知道你点了好几天，大家喜欢歌前的 MV 吗？我每次听这首歌其实都要看 MV， 我觉得 MV 太好看了。久未放晴的天空依旧留着你的笑容，哭过却无法掩埋迁就，风筝在阴天搁浅，想念还在等待救援。我拉着线，复习你给的温柔，铺展在一旁的寂寞，笑我给不起承诺，怎么会，你竟然。睁开双眼看着空白，忘记你对我的期待，读完了依赖，我很快就离开。谢谢乔乔乔，现在只能用混声唱一唱。久未放晴的天空依旧留着你的笑容，哭过却无法掩埋迁就。
是承诺，怎么会已经原谅了我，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读着我给你的伤害，我原谅不了我，就请你当作我已不在，我睁开双眼看着空白，忘记你对我的期待，读完了依赖，我很快就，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读着我给你的伤害，我原谅不了我，就请你当作大家，谢谢安琪拉宝宝。这样唱好听的吗？那我以后就用混声唱一下，因为真的很高，怕用真音唱会太吵了，我怕那个手机的麦克风会爆。谢谢你们，害羞了害羞了完了，今天是社恐加害羞的一天。你准备录屏了，你要录什么？鲁怀德刚唱完，记得。累够吗？要不要够？这个伴奏，试试看唱原版的。我之前都是唱节目里面的那个。Go go go！ 看来不唱是不行了。帽子一戴，谁也不爱。开始了啊！帽子怎么脏了啦？有没有你的怀抱？一场雨，大不了就淋湿掉。很想你，也不想让你知道。假装坚强，全都是伪装。等一下，这个。伴奏有点隆里了呀，我看看我的里面有合唱。
这个还可以。无所谓，有没有你的怀抱，一场雨大不了就淋湿掉，很想你也不想让你知道，假装坚强全都是伪装，是为了你，想你在轻声细语，我就要离去，那么就 somebody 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你走然后就别再回头你带走了我全部的梦留下的心变成石头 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你走然后就别再回头你带走了我全部的梦这关系像风又像雨让人摸不透底感情有时云里雾里始终还不够清晰没有你的日子还是会想起你 baby 但明明说好不想再提起我有违背我靠着车窗慢慢的睡着下挂嘴角漫长的隧道肩膀少了熟悉的味道隔着玻璃把身子坐地感受另一个世界的喧闹我连作息连会被脱离像是中了你的圈套给世界加点颜色别只剩下黑白我一次次试图冲出回忆的阴霾Yeah, 每个夜晚又被黑暗无情的掩埋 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你走远后就别再回头你带走了我全部的梦留下的心变成石头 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你走远后就别再回头你带走了我全部的梦留下的我全是痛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好了。Rapper 下线。习惯的不舍弃想极端的不彻底好希望的不合理我喜欢的不可以收敛自己的好奇心有些东西一旦触碰就会上瘾好比空气你的存在没人何必可惜以后的你也只能活在我的歌里能够唯一的是有你的只言片语你们听一下歌我稍微离开一下一分钟说你就是我的唯一但怎么就只能听到你声音 Let go, let go, let go, let go 你走远后就别再回头你写的曲还悬在心上的大石头是时候叫他不落不管让不让其实我有充分的理由因为占据并不是幸福我的缺点依然那么多往东往西或是太念旧从前你常常想我只要不去碰角落里卑微的脆弱又不是他给不起凭什么我不祝福他来接受我想给你的爱没有错只有我退后你们才能往前走我能接受用一点寂寞换你真的快乐从你眼神里我懂了依然那么多往东往
惜或是太念旧，从前你常常笑我，只要不去碰角落里卑微的脆弱，又不是他给不起，凭什么我不祝福他来接受我想给你的爱？没有错，只有我退后，你们才能往前走。我能接受用一点寂寞换你真的快乐，从你眼神里我懂了。以后多唱唱。好呀。这歌还怎么老是被我遗忘了，我也不知道。接受你该得到的爱，没有错，不要选择我，只会爱你没有用。我能接受把结局说死才有救，不需要有迁就，不需要想念我，从你叹息里我突然懂了。谢谢大家。看来我要对自己的歌多一点信心。因为来直播会比较考虑到，就大家可能会比较喜欢听一些。地上断了翅的蝶，雾散之后的满月，原来更心碎都可以很细节。等夜风绕过吉他键，秋天收了满地的落叶，于是又一整夜感性的句子都枯萎凋谢。我不想再写，随手撕下这一页，原来是个离别，可以没有结尾，像最后会等等这些，于是我把试着叠，又记住感觉，加一束白玫瑰，你将爱退回，我不落泪，忍住感觉，分手在起风这个季节，哭出了花蕾，也只是别人的以为，冷的咖啡，我清醒着一再续杯，我落泪，人去零碎，你的世界一幕幕纷飞，门外的蔷薇。再次伤人的很直接，过去被翻阅，结局漫天的风雪。谢谢，谢谢大家的礼物。哦，我不想再写，随手撕下这一页，原来是个离别，可以没有结尾。
都会淡淡的些，于是我把试着点，有几处感觉加一束白玫瑰，你将来对回我不落泪，忍住感觉，分手在起风这个季节，哭成了回泪，也只是别人的眼泪，冷的咖啡我清醒着一再续杯，我落泪情绪零碎，你的世界一幕幕纷飞，门外的蔷薇带刺伤人的痕，指尖过去被翻阅，结局漫天的风雪。谢谢，看大家都在聊剧，看来是我把话题带跑了。咖啡杯，咖啡杯在啊，咖啡杯喝完了。